你不要谁呀？在这里都受不了了。你不要，你说缺乏。不要拍，好吧，各位不要拍，不要拍，好吧。什么不要拍？不是我拍跟你有什么关系呢？你开个门，我们说我们有人下去嘛，你可以讲一下我们，对吧？我们说在车里又不下去，对吧？你不要了，要不我们就砸玻璃了。他们要砸玻璃了，受不了了，不是？关了，下回你关了，你关了，你赶紧讲吧。我讲了的，他过来了呢。他要过来了，你们你头都已经开始晕了，真开始晕了，人受不了啊，人都受不了了。这么多人哦，你门开一下，我们不下去不就好了吗？哎，对，知道了，小的这个他上面同意我开门了，这不是那个了，是不啦？不要下去。去，莫搞，真的上个莫搞，这个，我打，下管，往前，好。快点，他在砸玻璃了，好，受不了了，英雄！哎，小伙子，哎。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的7月7号，星期一。今天影片的开头，狗哥呢是又给大家呢非常精心剪辑了这个很棒的小视频啊，是关于这个空调还有凉风，希望大家呢都能够在这个非常炎热的夏日里边呢是看得开心啊。当然了，这个肉身在南半球的朋友们呢可以除外。首先，狗哥呢重点说一下这个第3段的小视频，这个呢也是最近这几天中国舆论里边的一个最大的热点。就是到底应不应该砸破列车车厢里边的那扇窗户？这个事儿呢是发生在上个星期三7月2号的晚上，出事儿的是一列这个中国铁路普通的空调列车啊，不是这个传说中中国最牛叉的高铁。当时那个列车呢，它呢是从中国的上海开往湖南省，大家呢从视频里边都可以看到，当时那个火车的车厢里边啊是塞满了人。那这个呢，可能它也能够反映现在这个中国人出现的消费大降级的现实，因为大家都知道，很多中国人都是为中国的高铁呢是感到非常的自豪，感到非常的骄傲。但是中国墙里边现在的一个现实的情况是，有越来越多的中国人呢，他们是坐不起这个高铁了，有越来越多的中国人，他们呢是没钱坐这个高铁了。所以呢，最近这些年，普通的一些中国的火车，甚至说呢最便宜的绿皮火车，最近这些年呢是受到越来越多的中国人的欢迎。这个呢也是中国经济还有整个中国社会开倒车的一个证据。这次引发中国舆论强烈关注的这个列车呀，它呢就属于呢是中国铁路的一个普通的列车啊，不是那种动车组和高铁。根据中国铁路官方它后来的通报，是在7月2号晚上的8点多，这个列车是行驶到浙江省金华的一个车站的时候，它是突然跟一列货运列车呢发生了侧面冲突，导致这个客车的火车头呢是脱线。中国铁路官方它的这个通报啊，也是再一次验证了狗哥呢在上个星期刚重点说过的墙里边的一个情况，就是语言腐败的问题。最近10年以来，在中国进入这个战狼时代，进入文革2.0时代以后，在中国官府它的这个亲自领导、亲自指挥之下，中国墙里边的这个中文的水平、语言的水平也是发生了这种快速的腐败，发生了快速崩塌的情况。你比如说最新的这个中国铁路官方它的通报说呢，2列火车发生了侧面冲突。那什么叫这个侧面冲突？2列火车这种东西，它怎么会发生这个侧面的冲突？它发生了什么样的侧面的冲突？但凡是有这个超过初中文化的网友们，大家呢都会知道，这个实际上呢就是发生了2列火车的碰撞的事故，对不对？但是中国官方他不愿意说是发生了火车的碰撞，所以呢他就说呢是发生了侧面的冲突。这个是不是还是他们自古以来的要故意淡化这种事故的严重性，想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对不对？把这个火车发生了碰撞，故意说成呢是侧面冲突，那这个是不是就是一种典型的语言腐败？是在中文语言上这个数典忘祖，对不起中国人的老祖宗，对不对？中国铁路官方他说，这个火车侧面冲突事故是把这个客运列车的火车头呢给冲突的脱线了，其实呢就是被撞的这个脱轨了。然后呢，
整个列车的空调系统就陷入瘫痪，停止工作。大家都知道，现在整个中国都是这个高温的夏季，特别呢是在中国的南方，在浙江省更是这个高温高湿度的天气。那在这个密闭的火车车厢里边，人那么多，空调一停，这个肯定呢是受不了。那个列车它是这个中国普通的空调列车，那种车厢它这个大的窗户呢都是封死的，不能开，只有在这个厕所、在洗手间这些地儿呢有一些小的窗户。当时那个列车被撞了以后停运，这些小窗户呢是都被打开这个通风，但是呢没什么用，车厢里边呢还是在变得越来越闷热。很快呢就有乘客呢感到这个有头晕的症状。就是在这种情况之下，车厢里边的旅客们呢是要求工作人员呢把车门打开通风换气，但是呢他们这个要求呢是遭到列车工作人员的拒绝。列车工作人员他们拒绝的这个理由呢很简单，他们呢请示的领导没发话说可以把这个车门打开，所以呢他们呢就不能开。当时这个车厢里边啊是变得越来越闷热，旅客们他们的情绪呢也是在变得越来越烦躁。这个呢就是第3段小视频刚开始的情况。那这种情况持续了大概2个小时，终于呢是有人挺身而出，拿这个车厢里边应急的小锤子砸破了一扇窗户。大家呢从视频里边都看到了，对于那个小伙子他挺身而出砸窗户的行为，当时车厢里的这个旅客呀都是一片叫好，称赞那个小伙子呢是英雄。又过了大概1个小时，那列火车呢它是换了一个火车头才开始呢继续运行，整列火车它的空调系统呢也恢复正常。中国铁路官方说，列车在到达下一个车站以后，铁路公安对那个砸窗户的小伙子呢是进行了批评教育，破损的车厢窗户也进行了修复。其实呢这个事儿它发展到这儿还没有在中国舆论里边呢成为一个特别大的热点。对这个事儿，中国网友们无非呢是骂一下这个中国铁路没人性啊，网友们出一下气，同时呢也继续赞扬一下那个挺身而出的砸窗户的小伙子。这个事儿呢也就这样了啊，这个事儿呢它不大可能还会继续的发酵和搞大。但是中国官府他们经常啊是不会轻易放过任何一个犯蠢和火上浇油的机会。大家看这个呢是在前天7月5号，中国的官媒中国网他发了一个评论，他说呢，破窗不是自救壮举，情绪脱轨更不能没有底线。中国官媒他这个评论呢主要是批评中国网民们对砸窗户那个行为进行赞扬，说那个砸窗户的行为啊不是值得欢呼的一举，反而呢是对公共安全底线的一次粗暴的践踏。网民们对砸窗户进行欢呼，实际上呢是对法律秩序和集体安危的短视和漠视。这种舆论倾向看起来呢充满这个所谓的人文关怀，实际上呢是模糊的法治的底线，消解了公共秩序的价值根据啊，如何。中国官媒它这个评论一出来啊，马上就起到了这个火上浇油的作用，它呢是马上就引发了中国网民们对这个中国铁路官方的新一轮的怒骂还有抨击，然后呢又引发了中国舆论里边新一轮的更热烈的围绕这个事儿的讨论。新一轮的讨论啊，甚至说更深入了啊，会让中国官方呢感到害怕。大家呢首先看一个最有代表性的这个中国网民的看法，他说呢，中国政府制定的这个生猪运输管理技术要求，是要求呢在生猪的运输过程里边呢要保持车厢里边的空气流通，运输途经地温度高于25度或者低于5度的时候，应采取必要的措施，避免猪们出现应激反应。但是最新发生的这次列车砸窗户事件，人乘坐的列车停摆以后，虽然即便是按照官方的说法，车厢里的温度呢也已经呢是达到了31度，但是呢官方仍然认为没有达到必须要破窗的程度。这个呢只能说明在中国官府的眼里边，中国普通人没有猪珍贵。这个呢事实已经是胜于雄辩，在中国人不如猪，这个呢是不少中国网民通过这个事儿发现了一个新的事实。在今天影片的开头，狗哥呢也是很精心啊，找到了一个这个中国宣传在中国连猪都能够实现空调自由的这么一个小视频。这方面这个扎心的真实的情况，狗哥待会儿呢还会详细的说。人不如猪，这个呢是这次在这个事儿里边中国网民的一个新的认知。
还有更深刻的，大家呢可以看这位中国网民他说呢，别再用理性去遮丑，别再拿冷静去当剃刀，真正脱轨的不是中国网民的情绪，是中国官府的良知，是中国这个制度的刹车系统。破窗不是暴力，是最后的求生信号。官府他怕的不是这个破窗本身，官府怕的是还有人敢于喊我不想再忍了。还有这个中国网友呢说的更明白，他说呢，中国官府的这种反应呢，就是恐惧在作祟。任何会促使民众拧成一股绳的力量，哪怕这个力量呢是微不足道，官府呢都要去彻底的把他们掐灭。这个呢就是官府的目的。还有中国网民呢创作出来一个金句，叫打破那扇窗，我们大家呢都能够呼吸到新鲜的空气。这儿的这个打破那扇窗和新鲜空气，大家呢肯定都会明白是什么意思。所以呢，狗哥说呢，这次主要呢就是中国官府他犯蠢，他在这个事儿上去试图打压中国网民的情绪，结果呢是适得其反，反而呢是促使中国网友们有了更多更深层次的思考。他们呢有很多人呢是再一次思考到了中国这个集权体制的灵魂，这个呢就是中国这个集权政府啊最害怕的地方之一啊！一旦是有多数的中国人都认识到中国这个集权体制它是中国所有大问题的主要的根子，一旦是有多数的中国人啊意识到中国这个集权体制的存在是对他们生存和幸福的主要的威胁，那中国这个集权统治它距离彻底完蛋就不远了。对这个事儿，狗哥呢自己呢主要说3个看法。第一个，当时那个火车的车厢里边热成那个样子，有旅客呢都感觉呢要晕倒了，但是呢列车工作人员呢还是拒绝开车门，拒绝砸窗户通风。那这个呢就再一次反映出来中国这个体制啊它已经是极端的僵化。体制内他们遇到问题，下边呢只会去向上边的去向这个领导呢去请示怎么办，他们呢只会去听领导的命令，他们自己呢是不敢有任何的自主权，不敢有任何的担当。这个呢就是中国这个体制它的极端的僵化。第二点，这次这个中国官府他为什么要去否定，要去打压这个旅客擅自砸窗户的行为？官府的这个动机，狗哥呢刚才给大家分享的一些中国网友的看法已经是说的很棒了。中国官府呢他自古以来呢就是不鼓励甚至说呢他都是要故意的打压中国民众的这种自救的行为。因为集权政府他呢就是要去控制一切甚至说连这个危机情况之下民众应该怎么去自救，集权政府呢他呢都要去控制，都要去指导，都要去约束。集权政府他的逻辑就是，如果我今天允许你这个擅自去砸官府的窗户，那明天你们呢就可能呢擅自去推官府的墙，那在这个后天你们呢可能呢就要擅自去砸这个中南海。这个呢就是中国政府他要打压这种行为的主要的原因。其实呢这个呢就反映出来他们内心里边的那种恐惧。第三，狗哥呢要点评一个看法，大家来看，这个呢也是来自中国的一位网民，他说呢最新的这个事儿那个被困的车厢其实呢就是整个中国社会的一个缩影。在车厢里边闷热窒息到这个老人小孩都已经呼吸困难了，但是呢乘务员以没有上级命令为理由呢拒绝打开车门。对这个情况，车厢里边的所有人呢依然呢是在麻木的顺从，在引颈待救，仿佛人的生命和上级的指令相比呢是一文不值。这个事儿的荒唐程度不次于新疆克拉玛依大火里边的那一句让领导先走。他说呢，在那个小伙子举锤砸开车窗让新鲜空气流入之前，满车厢的人仿佛呢都是失去思想和行动能力的植物人。事后那个小伙子他被带走调查的时候，又没有一个人呢去阻拦，没有一个人呢为那个小伙子呢做辩解。那这一车厢子的人，他们有什么被拯救的价值？这样的民族又能有什么战斗力和复兴之机？这节车厢就是缩小版的中国，麻木冷漠，真实凉淡。狗认为呢，这位中国网民他说的是有一定的道理，就是中国人呢确实呢经常呢是乌合之众，经常呢是缺乏领袖，缺乏这个挺身而出的人。就像在这个事儿里边，也有网民说呢是破窗之锤常在，而
挥锤之人难寻，即便是有这个挥锤的人，即便是有拿锤的人站出来了，他经常呢也只能呢是孤军奋战，得不到民众的这个实际的支持，周围的人只会去围观，最多呢喊两句好，喊两句英雄，然后呢就完了。最后呢只能是英雄他自己独自去承担代价。这个情况确实呢是中国社会里边的一个现实。但是呢最新的这个事儿也让狗哥呢是再一次感觉到，就是中国社会内部它酝酿着这个非常激烈的躁动的情绪，它酝酿的有这个很强烈的对中国政府不满意的情绪。那随着这个中国经济它继续崩塌下去，在将来这种情绪呢极有可能会出现某种形式的大的爆发。所以呢也不能够就轻易的说中国人面对这个集权就完全是没有战斗力和复兴的这个能力。资深的哥们应该呢还有印象，在2022年中国这个防疫的最后一年，狗哥呢在当时呢有过观察，说中国墙里边这个民怨呢已经是十分沸腾，接下来呢很可能会发生大事儿。结果呢在那一年的年底，墙里边呢就爆发了这个白纸运动，这个呢也是迫使习近平他最终放弃清零的一个重要原因，对不对？所以呢狗哥呢是认为呢大家呢也不要完全去否定在墙里边理性的勇敢的中国人的这个反抗的能力。对这一点狗哥呢总会保持希望。这个呢是最新的中国铁路这个列车砸窗户事件，狗哥呢想聊的一些主要的观点。另外这次的这个砸窗户的事儿之所以它变得非常的火爆，它呢也是赶上了另外2个中国墙里边因为空调引发的这个悲剧事件。一个呢是在山东烟台的一个大学里边叫烟台南山学院，最近呢也是因为天气暴热，但是呢中国学生宿舍里边没有空调，学校校方呢也不允许学生自己去花钱装空调，结果呢人不如猪，有学生呢被热晕倒，送到医院呢去抢救。另外一个呢同样也是发生在山东，是青岛大学里边一个从事物业工作的老大爷，很可能呢是因为他的这个值班室里边没有空调，就导致了中暑以后去世这个呢同样也是人不如猪的情况。大家呢都知道，在中国的这些个大学里边，学校领导、学校官员们，他们的办公室、他们的家里边呢是都有空调，他们呢确实呢是有空调自由。中国这些个大学里边的留学生宿舍也是普遍呢都有空调，洋人留学生他们在中国呢也普遍能享受到这个空调自由。但是呢有海量的中国普通学生，他们自己宿舍里边呢是都没有空调，他们即便是自己想花钱去装空调，学校呢也不允许。同时在中国呢还有这个海量的底层民众，他们呢也没有空调可用，就像青岛大学里边很可能被热死的那个老大爷所以呢传说中的这个在全世界只有中国人实现了空调自由，这个神话是不是应该要破产了？很多网友呢都会知道，全世界只有中国人实现了空调自由，全世界只有中国人实现了这个吃西瓜的自由，只有中国人实现了吃外卖的自由等等。这些个神话最近这些年以来是不是在墙里边呢是特别的流行？有太多中国人呢也真的就相信了，对不对？但是墙里边的真实情况是，中国的普通人他们在生命遭遇到严重威胁的时候，你连最基本的进行自救的自由都没有，你连这个最基本的拿锤子砸破窗户的自由都没有，你还西瓜自由个锤子对不对？现在应该呢也是有越来越多的中国网友呢在看清楚这一点，这个呢就非常好。好了，今天呢就聊这么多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咱们下期再见拜拜。